新闻一开始带您关心天气的变化。今天降雨的情况比起昨天要缓和许多了。昨天西半部地区很多地方都出现了大雨，那么今天呢，降雨的机会降低了。主要会有雨势的应该是在东半部的宜兰还有花莲。不过要注意的是高温的变化。今天各地的最高温几乎都介在32到34度之间，大台北地区可能气温还会飙到35度上下。在户外活动记得要做好防晒，也要记得多补充水分。继续带您关心的是今天白天各地的天气预测。